罗州当地一间真有名的饭店，为1903年开始，已经连续四年得到国际大奖的肯定。为了跟消费者斗阵分享得奖的欢喜，饭店推出住宿的优惠，同时佫加上沙拉吧、食咖吧的下午茶。拍开房间的门，看到的是舒适的环境。这间在罗州真有名的饭店，今年再度得到国际大奖的肯定，所以饭店推出优惠活动，感谢消费者的支持。成旅进站，台北芦洲饭店，那我们是从2014年连续，等于是说四年得到 Travel Advisor， 他这个等于是说卓越旅馆优等奖项。那我们即日起的话是到9月底推出优惠专案，那这个平日价的话我们是2990元，内容的话我们是金赞标准房以及双人房住宿，那我们有含2克早餐以及特别赠送2克下午茶。消费者唔来使伊无到一半介绍就有舒适的房间，也再佫加上2套下午茶，和民众唔免走出去，就会使伫个饭店内面享受好食的餐点。我们的客人的话，对我们的那个下午茶的餐点都非常的那个喜爱。那我们这个就是特别等于说针对这个就是住宿的优惠专案的话，提供2克下午茶，供我们所有的旅客等于是说选择。饭店网站推出荣耀住房优惠，为即马开始一直到9月底为止。就算公司休热，嘛同款会使享受这个优惠。有需要民众会使到饭店网站来查询。记者彭景凯、林金如、罗州采访报道。